灵啊。我以为宇强点样实战流，点样夫妻档。雨林始终都是雨林。喂 ，Kel， 我已经看了 channel 的 replay 了噃。除了雨，我都看不出啲咩喎。我看到他4000场竞技对战入面，我发现他有一个很不寻常的小习惯，可能连他自己都不知道。那是什么？他每一局开始的时候都一定是出宇强三连射。大家好啊，我是游可，今日由我嚟为大家进行声音导航，多多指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今次教大家点样去大幅增加遇上宇强嘅机会，大家只需要准备多一部电话或者模拟器，喺推荐好友下面搜寻宇强，每隔三秒手动。当见到佢上线之后，状态进入组队终止，跟住就排啦。只要你同佢嘅均阶差唔多，就好有机会喺竞技场1v1或者2v2下面见到佢。我终于撞到佢啊！好可惜佢喺对面，冇得同佢做队友添。一开始又系招牌宇强三连射。呢、这个队友唔知系咪同宇强有过节，又争住同我打宇强。唔好阻住我打宇强 ，OK？被宇强射爆，他第二步就是暴风，他的暴风就是起身雨和觉醒大技雨。是三连枪啊，宇强，你做不做到啊？手指发育未啊？我哋嚟重温下，宇强部暴风生存咗几多秒？宇强，我入嚟啦！死开啦！雨冷成只癫狗咁追住我，我要打雨强啊！收档啦，你想夹我？呢、這个雨冷唔使理佢，直接去揾雨强，死之前请佢食支大忌先。咪隔咯，雨林，你都唔会阻止到我对住宇强疯狂三连射啦！死雨林，喂，屌你依家三打一啊！完，今日我嘅营养目标已经完成，希望下次又可以同佢打机啦。呢个队友输出仲少过宇强。你唔识打就唔好同我争宇强 ，OK？ 下次唔好啦吓。